员工赶在营业前忙着煮汤圆、整理备餐区，还得不断回应顾客询问何时会再开店。因为这间在台北市经营49年的汤圆店正将后，在3月18号营业最后一天后就画下句点。吃多久啊？应该40年有了吧。酒量是很好吃，买个几罐回家囤积，最后一天赶快来买，就看有没有机会他在其他地方再开，就希望之后还买得到。老主顾们赶在最后一天到场回味，在店门前排起长长人龙，门旁菜单选项也陆续贴上售完告示，不会再补货。还有民众得知消息后，纷纷涌上业者脸书留言，直呼天哪，30年来每天午后的小确幸没了。也有人怀念是从小吃到大的汤圆，甚至发问以后要去哪里买汤圆。这种几乎算是没日没夜的，那太累了，太累了。然后再加上前一阵子疫情啊，这样，所以这个时间点就说决定说暂停营业一段时间。而店家透露，另一个原因是租约到期，房东不再续租，因此决定歇业放长假去。同时透过官网公告，店内食品陆续售完，将迈向另一个任务。回顾营业49年历史，创立于1974年，老板娘当年接手婆婆的水果店，由于临近政大及淡江校区，经常有教授跟学生上门，才因而改名。从最初只卖水果冰品，接着才陆续加入鸡丝面、甜不辣及个人研发的鲜肉和芝麻汤圆。每年冬至都会出现大量人潮，外带排队一个小时起跳。做了那么久，都是一个知名店家。那这些老店如果收掉，当然对商圈来讲是失去了一部分的吸引力。他必须要去寻找到另外一个地方。大台北汤圆名店熄灯，何时复出没有时间表，也让回忆的滋味从此再少一位。经新闻曹生、彭志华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